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很实用的项目，叫这个 Audio， 然后它是专门给视频做这个配音用的。相较于之前我们介绍过的那个 Fully Craft， 它的效果肯定还是更好一些的，毕竟这个技术比较新嘛。而且呢，这次也是 KJ 大佬自己去写的插件，这个兼容性包括这个执行的效率还是很高的。因为 KJ 我觉得它最强的地方还是在这个各种加速上面，资源优化使的是这个出神入化的。当然这个项目其实也有段时间了，大概2-3个月了吧，但是之前一直没做，因为我感觉不是很实用。但是最近不是万象的这个视频很火，所以很多高质量的视频也出来了，其实就是有这个配音的需求的。而且我们知道那个你使用其他平台的配音那是要花钱的嘛，然后我们尽量还是把这个能用开源解决就用开源解决，因为我们毕竟大多数人不是靠这吃饭的，其实只是坐在自己玩一玩。很多视频很多那个会员嘛，你充完了你用不完那个额度很浪费了，你就算用完了我觉得也就不太值。所以呢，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怎么能一个相对自动的，然后把这个视频的音效给它配好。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官方的这个案例，其实这就是水时长你想看就看，不想看你往后调。我们看到它除了一些音效就是说场景还有物体互动的时候会有一些这些碰撞音或者说这种后效它还可以配这个背景音。行，我们简单看一下就行了。这个因为后边我们自己还会去用。然后 KJ 大佬这个插电节点也是很简单直白其实因为这个用法其实并不复杂，它所有的功能点其实都在这个提示词上面，我可以这么理解。从这个插件的结构来说，需要2个加载的模块这个这都是自动下载的，我们也不用管。如果你实在这个不太行的话，你可以从这个链接上去下，或者我待会儿会传这个网盘。然后这个主体呢，这个 Symphony 它只有一些步数还有 CMP 这些很基础的，然后2个这个 prompt 的区域，那么这个很基础了。那么我们怎么能让它变得更简单易用一些？其实我们是需要一个对视频的反推的理解。在这里呢，我使用一个 Ollama 去调用我这个 Mini CPM 的这个模型。Mini CPM-V 的这个模型，它是可以支持这个视频的这个理解的。当然它速度可能还是受限制于我们这个本地的速度。如果你想用更快的话，我推荐使用这个 Gemini 的API 那个也是免费的，而且速度很快。但是它那个网络连接就很有问题有的时候这大家都知道的原因你可能是用不了这个东西的。我觉得我们本地部署这个 Mini CPM 这个是最实用。如果你不想用这个 Ollama 的话其实在这个 CompUI 里也是有很多类似的项目的。我们一搜这个 Mini CPM 有很多这个直接可以用的插件但是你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它这个显存的释放要是比较积极的要不然你这个会容易爆除了这个 Mini CPM 我还推荐使用那个这个千问2或者千问 2.5 的这个 VR 模型。我们就搜这个千问 VR 就行了。然后这些都有一些这个现成的插件反正依旧我们是建议你那个如果你能用 API 就用 API， 这个也有免费额度的，你去阿里去申请就可以了，其实也很方便。这个插件自己在本地部署这就不说了，然后其实用起来跟我们这个 Ollama 的原理是一样的，我们是需要把这个图像
是先这样。由于我们一段视频它基本那个帧数是很多的嘛，比如说我这段6秒的视频它可能6秒应该是30帧吧，这是对，这视频应该是30帧，然后它就有180帧的这个数据如果你一股脑的传给这个视觉模型的话，那它会累死的，你知道吗？当然我没有用那个 API 其实是无所谓的，但是你也涉及到一个网络上传的速度，所以呢，我们在这里要对它进行一个抽帧。我这里呢就比较简单粗暴这个6秒的视频我就按每秒抽1帧去进行一个提取出了6帧的画面，相当于就是这每6秒给它截一个图嘛，然后让它去理解这个每1秒发生的事，然后给我去总结。其实这样是完全够用的。很多时候我们场景不会说有那种剧烈快速的变化，而且真的那么快的变化你也未必会要每一帧都要有一个单独的提示。我们是要对这个视频整体的有一个把握有一些基础的音效和这个背景音乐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就把这个视频根据它的 FPS 进行一个抽帧，根据那个每秒的帧数对它一抽，那就出来这个几秒的是这个关键帧了。然后把这个关键帧呢送给你的这个视觉模型，你一定要注意它是一个支持视频理解你不是说所有那个支持这个Vision 的都可以，你比如说这个 Llama 3.2 Vision 它只能支持单图视频，你这么跑它就报错了，你知道吧？比如说我给你看看啥叫报错我们先看一下 Mini C 它是可以正常理解出这个视频内容的，并且根据我的提示呢，要对我的所有这个环境音还有这个主体进行一个音效的评估，再加上一个这种比较适合的背景音乐然后它反推出来的是什么呢？你看它建议我们有这些音效风声，然后鸟叫这个就很适合这个悬崖的这个场景包括这个脚踩的这个岩石地形的这个微妙的这个声音，确实是很不错。然后呢，这里还推荐了一些背景音乐的这个主题当然它不会原本原样的给你搬过来它只会出一些风格很相似的背景音乐。然后呢，我这里还有一个知识点呢，就是说我们其实是要写这个负面提示词的，负面提示词一定要写的。那么这个负面提示词你不会写其实很正常，因为我们都不是那个电影或者音乐专业的。那么这个时候你就随便找一个这个我用的这个混元的，或者你用 DeepSeek 什么的都行，然后你让它去给我们写一个负面提示词，尽量通用然后它你那个脑补了半天最后出来一个很通用的，确实不错会屏蔽掉我们大部分这个不太需要的这种噪音之类的写的也很专业什么电流声这种什么干瘪这个反正我肯定是写不出来这种东西最后给它翻译成英文就行。然后待会儿我可以给大家听一下这个有没有负面提示词的区别，其实还是真的很明显。然后呢，最后呢它推理是非常快的。我们看我们用这个提示词跑了10秒这6帧的画面跑了10秒提示词，其实倒是也挺快的，因为我们毕竟是本地部署的，你等 API 高低也得等个5-6秒，那跑不了的，你跑多了要花钱。然后在推理的时候，这6秒的视频它只用了5-6秒吧，超级快，我觉得超级快。效果我觉得是可以用到我们一些简单的这个短视频平台去发布的，绝对是没有问题给大家听一下效果。先听一下我们最新上线的这两组是带这个背景音乐的，我们听一下这个有这个负面提示词带背景音乐的。听到这个鸟叫还有这个背景音乐都很清晰然后呢，我们再听一下这个没有这个负面提示词的效果。
在这段可以听到一个很明显的这个扭曲变形的一个电子音的这种感觉。同样在这个有负面提示，就在这段其实区别还是很明显的，这个就很自然的过渡。然后呢，我还跑了一个是不带背景音乐的，我们也可以听一下。我们听到了很清晰的这个猫的声音，猫叫的声音，还有一个风声，还有一个这个摩擦的这个声音。然后我们听一下这个不带负面提词。好，我们在后段就听到一些很奇怪就不太应该在这个视频里有的声音。行，那么我们这些对比看完之后其实就对这个项目有一个比较清晰的认知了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可以从头，然后让它比较相对来说自动的去产生一段视频的配音这么一个模块是可以接到我们这个One Video 的这个工作流后面的，因为它这个占用资源很小，而且速度也很快，所以是可以作为我们这个短视频生成的一个很重要的部件去加入这个视频生成的这个生态。行，那这期视频就到这儿，我们下期再见。